家对于娱乐圈的第一形象是怎样的呢？很多的人都喜欢看美女，娱乐圈的女明星大部分都是美女，还会才艺表演活跃在大荧幕上面，也是大家心目当中的女神。最近也是有很多的综艺节目上映，大家最喜欢看哪一个台的节目？相信很多的人都看过湖南卫视的节目吧。确实湖南卫视的收视率很好，节目也是种类繁多，对于金牌综艺《快乐大本营》和《天天向上》大家都是看过的吗？今天为大家介绍一下湖南卫视的女主持人吴昕和沈梦辰，这两位大家都是十分的熟悉了。吴昕在2006年的时候签约湖南卫视，并加入了《快乐大本营》主持人的阵营，从2006年到现在也主持了13年了。大家也是看着这个节目长大的，也是给大家带来了很多的欢乐。近几年的吴昕也是在向演艺界发展了，不再是大家吐槽的那个小粗腿了，会穿搭的吴昕时尚感也是上升了好几个层次，在很多的影视作品也是有他的角色。而最近的吴昕是靠一哭上了热搜，大家也是不知道他到底住在哭什么。大家都是知道吴昕的家里十分的凌乱，衣服也是到处都是，在最近的节目当中从曝光的场景来看也是如此的，很多的人不禁感叹吴昕的生活太邋遢了，在节目当中居然也点起了外卖，敷着面膜出去拿外卖，也是没睡了直接的穿着随便，吴昕的门口还放着自己的写真照片。当吴昕转身的时候也是和写真上面的照片形成鲜明的对比，这是同一个人吗？大家也是不敢相信吧。相比吴昕，另一位主持人沈梦辰参加节目的时候家里收拾的却比较的整洁，家里的衣服都是分类挂着的，简直就是商场的标准了。没想到沈梦辰平时被大家讨厌，穿衣风格也是大胆，但是家务这一块还是很爱收拾的。沈梦辰2008年参加湖南卫视的娱乐节目《星姐选举》并最终获奖，接下来的日子也是主持了不少的在湖南台节目。